你们两个是情人装哦？怎么没有跟我穿一样的？我等一下再来修理那个末日邪神。哇哇，很大声啊，关音啊！这个是谁啊？每次天翼战神都会发出很大的声音。哇哇哇哇，他头晕了，他头晕了。哇！是哪个？天翼战神的攻击速度非常快，是高速的旋转。嗯，那他已经到了。接下来他的晕。天翼战神高速移动，准备攻击小孩。好，攻击第一三头拳，哇！攻击天翼战神，天翼战神一，好，你赶快重新来，天翼战神加入战局。要攻击第一三头拳可以赢吗？二一个，哇！又把第一三头拳打败了。枪枪枪，还一直打他，还一直打，呜呜呜。等你，这是你的。这里还有一个发射器，啊，你要妈妈跟你对决啊！把衣服丢到衣柜。天翼战神，末日邪神，末日邪神还没修理好，就变成小孩战神，用最强的绝招。二一个，那你为什么把发射器丢出去啊？你看我的，你丢太大力了、啊。嗯，战斗班，我是一个发射器。旋转班，呜，像喝醉酒了一样。天翼战神的攻击毫无章法，弯来弯去的。